哼，抓紧逃命，还敢挑衅老夫？该说你不知者无畏，还是愚蠢呢？不把你们藏在暗处的隐患除掉，我怎么安心去参加大比？参加大比？你没这个机会了。老大，竟然有这么多圣者来对付你，简直排片拉满！一路传送，层层结界。诸位是送我赴死，还是给自己背棺材？这棺木是为你量身打造，此地也是你的葬身之处。你们倒是为自己选了个风景优美的墓址。我倒要看看你的实力配不配得上这狂言。黑暗魂，你以为把我们三个分开，就能拖到有人来救你吗？不，别搞错了，这是为了杀你们。就你还想取我性命，痴心妄想！是吗？尝尝我的湮灭之力，九重湮灭之诀！这么容易摧毁的东西，也敢称湮灭？不妨试试我的九幽之力。比我显出此态，你足以自傲了。现在，感受真正的绝望吧！玄罡不灭狱。你的剑也碰到我，都将成为奢望。很快，他们两个会破开束缚，杀我。不如担心你自己吧。说的这么厉害，不就是个乌龟壳？小莫，哎呦，这不就是那个什么，打不过就缩壳流选手，壳是硬，不过又不是只有外面能打呀。走你！哼，就凭这玩意儿就想击破我的领域，做梦吧！他是怎么进来的？明显，你要做什么？第一个。大朝圣者的气息消失了，你做了什么？哼，当然是死在了我的手上。区区尊敬，敢说出如此妄言！武宗老祖此前也是这么想的。啊！武宗那老家伙死了！尼库，这是怎么回事？难道武宗老祖真死在他的手上？别信他的胡言乱语，全力出手，杀了他！万神枪决，歼灭龙巢！武臣，此即领域之危，纵然再多手段，于此间亦如笼中困鸟。就这样，狂妄！白龙朝上！领域之下，此强者有魂宿命，不死不休。武臣也能死于此，无憾之。是吗？那便让你们看看我的领域。万象星穹，开！
什么我都能给你。第3个。小子，一下子吸收了3个圣者，你的身体根本承受不住，快找个安全的地方炼化它。谁？没有必要散发出这么恐怖的气息吧？我只是来看看你而已。你来做什么？当然是来关心一下你的疆域大比怎么样了。毕竟皇朝大比之上拥有特殊武魂的，恐怕有不少。放心，店主交给我的任务，我自然会做到最好。那就好。对了，那个吴尘可是圣殿最重要的棋子之一，可别让他死得太早。不用你多嘴，我自有分寸。王爷，时间都到了，怎么还不出发？上有一位小友未至，不妨再静候片刻。说是那人一直不来，难道我们要在此无限期等下去？抱歉，让各位久等了。吴尘，你好大架势，让我们所有人等你一个人。你若不想去疆域大比，我可以成全你。他的气息怎会变成这么多？圣者亲自去伏击，他却完好无损。难道？好了，此次疆域大比机会难得，你们切记不要自相残杀。其他3大帝朝的天骄才是你们真正的敌人。这就是两玉法，就算不是针对释放，我都只能勉强抵挡。需要我降低压力吗？都说4大帝朝顶尖天才都拥有礼仪，说是连这都承受不了，我还怎么站在你身边？鲤鱼出行，陈哥，加大力度！那你们可要小心了。死药帝朝倒是来得挺快。燕亲王还在纠结上一届大比的输赢，未免太小家子气了。上一次大比，紫瑶帝朝用了不光彩的手段赢了元央，陛下相当生气。我看以元央帝朝这一届天才的实力，又没机会了。残阳天、独孤觉，出来打个招呼。颜流士怎么不在？我对杂兵可没有兴趣。燕亲王、紫山王，许久不见。看来元央帝朝这一届还藏了不少惊喜啊！不愧是号称6域琴仙的映月公主，举手投足间都能操控他人的7情6欲。前辈谬赞了。这位就是那位拥有3武魂的新年一辈第一剑修洛萧吧？第一剑修的名头也该换人了。哼，就凭你的剑？现在年轻人的天赋真是可怕，
让我这个前辈都有些汗颜了。20年不见，人王阁下风采依旧啊！想不到居然会是此人带队。大圣，不对，还要更强。他是100年前疆域大比的第一人，人王陈靖仇。100年前，他夺得大比头名，获得了进入疆域秘境资格。疆域秘境号称无尽宝库，收纳天地万物。他正是因为在秘境中收获颇丰，才闯下人王的名号。无尽宝库，口气倒是不小。收纳天地万物的宝库，倒是让我想起了一个传说。什么传说？你说的莫非是6道宝库？没错，数万年前有一位征伐尘世的帝尊陨落，传闻他将天下间的宝物都藏在了名为6道宝库的秘境之中。啊，怎么这些大王都喜欢到处藏东西？那位号称4大帝朝第一人的苍天笑怎么没来？他已经来了，只是还没露面而已。这就是传说中的帝王血，苍天笑。怎么可能这么强？只是尊敬，居然能让我也感受到威胁。这就是4大帝朝第一天骄。纳兰帝天为何不在？区一个附属国的太子，何必在意？你的对手是我残阳天。你比纳兰帝天如蝼蚁。说他来了，我倒要见识见识他有多强。是吗？那就如你所愿。废物！你敢废我紫妖姬国天才？他既然敢挑战我，就要有被废的觉悟。不错，你比之前更强了，没辜负我的期待。既然我来了，疆域大比第1名的位置就是我的。哎呀，大比还没开始，就不能低调一些？颜流士，装什么正人君子？我看你要藏到什么时候才会出手？面对这些疆域大比的顶尖天才，你还觉得自己能拿到第1吗？这种完全不把别人放在眼里的傲慢，还真是让人不爽。不过，这样的对手才有一战的价值。各位天才远道而来，有失远迎。晚辈道宗墨风，是此次大比的裁判。难怪都不愿来当裁判，你们这些选手还真是刺头。道宗不愧是执掌中天域的最强存在，道宗天骄确实名副其实。好了，看你们也来不及了，大比开始吧。第1轮，1个时辰内穿越迷魂森林，到达坠星峡谷。记住，在那里不要相信任何人。注意，这里有新魔一族栖息，他们善于欺骗和伪装，真假难辨。接下来无论发生什么，你们都不要信，跟着我走即可。切，早是有新魔族在此骗人，没人蠢到还会中招吧？是吗？你这是干什么？裁判竟然杀了选手！帝皇印，他不是墨风。
但不是早就告诉过你们了吗？不要相信任何人。姑娘们，好好招待他们。完全感应不到他们在哪里。这西魔族的手段倒是有点意思。千里冰封，你的情郎已经死了，还挣扎什么呢？不如把灵力给我们吸干了，好陪他去啊！别反抗了，他在底下等着你呢。该死的是你们，那你也得有这个本事。那就同归于尽。小天，你还活着？刚才我看到你为了保护我，灵力被吸尽，这尸体。好了，罗西姐，那都是幻境，我这不是好好的吗？小天，我怕有些事情不说，以后就没机会了。我不想只做你的姐姐，我喜欢你。你这小子虽然境界低下，但这具身体根基十分扎实，灵力浓郁，还真是让人流口水呀。一次就吸干怪可惜，不如把你养起来，以后岂不是有源源不断的灵力了？但现在我还没吃饱呢。再沉迷美色，他可就要把你吸干了。陈天弟弟，以前遇到青梦雪他们清醒得很，怎么到了雪洛西这儿反倒中招了？这西魔手段太过诡异，连我的灵童也未曾看穿，还得多谢梅林姐。竟然能清醒过来，看来你身上还有不少秘密，本长老更喜欢了。陈天，留下来当我的夫君不好吗？奴家会的花样很多，包你满意。小天，你喜欢的样子我都有，你想看什么，我表演给你看啊。留下来好不好？生死一剑。我心魔族乃天生地长之物，生来就有抵御元力灵力的攻击，你根本伤不到我。哦，是吗？那这个呢？天神之火，啊！九幽冥火，逃什么？不是要表演给我看吗？我现在比较喜欢看你天火焚身的样子。落在你手里，我怎会跑呢？你喜欢这种就早说呀！现在开始，我问，你答。现在试炼情况如何？有大半选手死在我族人手中，但有不少强者早已通关。看来想进入大比贤时，并非想象中那么简单。公子，我心魔族姐妹被天道诅咒封印在此，不吸灵力就会魂飞魄散，都是被逼无奈。奴家还求公子饶命啊！这心魔一族也是天生地长，要和我演员，不如收进一方世界，我帮你调教调教，说不定日后能为你所用。
我们已经等了半个时辰，该进行下一轮了吧？还没到时间，急什么？那天府帝国果然徒有虚名，也就出来2个人，剩下的全军覆没，吴晨的家伙也没出来过。